哎，大家好，这里是 KD， 名字非常奇怪的2XKO， 现在 Alpha 内侧，我们来走过一下它各种东西。对，这些 UI 这些功能基本上都很有可能在变啦，不过计票应该是不太会变了。然后拿一些 skin 啊，角色的 avatar 的外形，然后呢，你的角色可以穿些有的没的，就是看爽。啊，总之呢，我们先练习模式，有这些现在的模式的操作吗？哎，问得好，这就是第一个。这个游戏很重要的一个系统，你选好角色之后呢，它有一个这个 fuse 系统，我不知道它中文之后会翻成什么，它有很多种可以选。那第一个这个叫 pose， 就是呢一键连段，选了之后你就可以有一键连段。如果是轻手的话，基本上一律就选这个，你有轻中重攻击嘛，你就随便一个攻击，一直点一直点一直点，它就会帮你点了。啊，中攻击一直点。一直点，然后就帮你点重攻击，一直按也就会帮你点。好，所以呢这是最直接简单的。对，你就用点滚键盘它就会点断。如果你 不熟有格斗游戏，或者是觉得自己没有那么会玩，其实这个简易连段的模式按一按就蛮爽的啦。反正它有一些系统啦，那这个系统其实小象昨天才出了一个影片讲，因为他去 EVO 有玩到嘛，我觉得系统的这个东西可以看他那片就好了。我们这边就不要浪费时间讲那么多奇怪的东西。下一个 fuse 是2X assist 的两次援助嘛，就是原本啊你只会叫出来一次，然后你就要等他补气这样子，然后才能再叫。但是呢这个。你看他打两次，可以叫两次，就是同一个援助可以叫两次，这样，就是增加你的连段选择啊。那我觉得这个没那么好玩，就是。然后再下一个 fuse 呢，是 double down， 自己大招接队友大招，欸，应该有机会可以大家打吧。对啊，可以自己的大招接队友的大招，这样。我觉得这也是如果连段能力没那么好可以选的啊，因为你可以直接一次抢血量硬抢这样。所以想要一键连段就不能双辅助双大绝什么？没错，你要一键连段，你刚刚什么双辅助啊、大绝这些大绝啊就没有。然后刚刚这是 double down 嘛，大招接大招，然后这个 freestyle 就是。我刚刚少讲一个东西，你在叫援助出来的时候，就你的队友跳出来放援助招式的时候，你再按一次援助，你就会直接换成操控他，冲冲冲，你就可以换人。然后呢，现在这个 freestyle 模式就是你可以换两次人。最后一个是 Fury， 就是你血到 40% 以下的时候，你会进入愤怒模式。它原本是要血量 40% 以下启动啊，我现在把它设定成直接启动，伤害会变高，然后呢可以dash cancel 所有招式。之类的。就是你可以 dash cancel 一次所有招式都行。就它的 fuse 系统就是这些可以选啊，我觉得比较哈的就那几个。